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你们的好朋友豆丁，我姐姐是你们的好朋友布丁。接下来我们给大家录一个神曲啊，叫做《阳光不燥，微风正好》，是一首喊麦，希望大家能够喜欢啊。我们的直播间 ID 是3903啦啦啦，我们的新浪微博是布丁豆丁 YO，喜欢我们的记得点一下右下角的直播时通知，大家记得点赞、转发、评论、弹幕，谢谢大家哟。你现在还年轻，去见你想见的人吧。趁阳光不燥，微风正好。趁你还年轻，他还未老。趁微风还正好，趁年轻他未老，别再想着去逃跑，你应该去祈祷。趁阳光还不燥，趁微笑他心跳，你是救赎他的药，还剩多少的骄傲。秋风起，残叶落，别担心再犯错，几年青春都走过，你别再次错过。这本书谁看哭，谁看哭洒泪珠，万物都在复苏，你应该去在乎。阳光正好，微风不燥，眼笑心跳，金角良药，年轻不老，繁星祈祷，等他鲜花忘掉伤疤。这首歌还没完，这片天还很蓝，他在等你把家还，等着你去踏金銮。那条路还没走，别消失在路口，他为你化身为小丑，别再为他发抖。因为你拿起笔写天地，写风雨，漫天樱花为你雪，都是为了你自己。走了走，停了停，那份情不想赢，他得等你到天明，你应陪他步行。黑夜繁星故事聆听，词作谁经冰冷，内心笑容重逢，道路相逢，夕阳变红，神情从容，相思绝，为谁补这颗心，谁来补？哪怕前方万人躲，你就是他的归属。哪个门，那扇门，为了谁丢了魂？他的故事没人闻，你应记得他心神，把名字写满纸，这份情没到此，伴随你慢慢行驶，他不应该停止。趁阳光不燥，微风正好，趁你还年轻，他还未老，去见你想见的人，别留下遗憾。记住我们的直播间 ID 3903啦啦啦，我们的新浪微博是布丁豆丁 YO，记得点赞、转发、评论，还有关注我们哦，谢谢大家。